好，那知道了顺序表的基准形式之后，我们再往下走。这只是刚才咱们所说的真正的在内存当中怎么去真实的存储了。那我们现在因为在 Python 当中已经对这一部分进行封装了，所以的话咱们不去考虑用 Python 语言到底怎么去实现，直接看一下如果用别的语言的话怎么来做，不去考虑具体语言啊，只是看一下真正再去实现顺序表的时候咱们到底要怎么构造这个数据。看一下顺序表的结构，我们刚才在所说的话是为了申请一块连续的存储空间用来存取数据吧，对吧？这时候这里面的这时候我们刚刚所说到的应该是相当于底下这一部分是用来存储真实的数据的吧，比如说现在要存的是13286935291954这四个整形，那我们一次性申请回来的是这么大的一个空间把数据存储进来。那我们真正再去实现这样的一个顺序表的时候，除了这样的一个数据区，我们现在把它叫做数据区，用来存储数据的，除了这个数据区之外呢，往往还会加上一个表头信息。表头信息，我们还往往还会加上一个表头信息，上面这部分指的是表头信息，下面这个是数据区，下面这个是数据区。那紧接着来看一下表头信息的话，我们通常是用来存储关于整个顺序表的一些详情信息。比如说我们现在要去构造一个顺序表的话，我们就可以看一下我们现在要构造的这个顺序表最终可以存储多少个数据，也就是说它的容量。我现在要构造一个顺序表，这顺序表的话在一开始我们就要定义出来这个容量是什么意思呢。先看一下我们现在说了，按照数据连续存储的话，那也就意味着说我在去构造一个顺序表的时候，一开始就应该把数据存储的所有连续空间是不是一次性拿到，对吧？你想我在一开始的时候我就应该要预估到我的一个顺序表，也就是说这个数据结构到底要存多少个数据，这是我必须要预估到的。为什么呢？看一下，比如说我现在要去构造这样的一个顺序表，一个连续的存储空间，那到底这个空间能存多少，我必须要指明出来，因为我的所有数据必须连续存储。先想如果说我这时候没去指明，我现在要构造一个顺序表，比如说叫做 LI， 我没有去指明我最终要存多少的情况下，那你想你应该告诉操作系统给我返回一个什么样的空间来，这空间得有多大，操作系统是不是不知道？我得把数据存起来吧，也要把数据存起来，我就应该向操作系统去要这个存储位置。那你想操作系统到底给你多少，是不是不知道啊？那紧接着好，那我就想了，我这时候如果我要存储八个位置，也就是说要存取八个元素，存储八个元素的话，我现在虽然说存取的具体数据还没有，但是在我可预见的范围之内，那么我拿到的这个 list 最终只能存八个整数。那这时候的话你想是不是我就能够向操作系统申请去要了，要这么大的空间了，这时候操作系统是不是给我返回来，比如说就这么大的空间吧，这么大的空间的话只能存八个整数吧，那我现在再多一个整数的话，这个空间是不是都存取不了了，对吧？多一个数的话，那你想这个数我往哪存，你说再找一个单元来的话，这个单元的话你想再找向操作系统申请的时候，这时候拿到的这个空间跟上面的空间还一定连续吗？
不一定了吧？分配给我的，我也不知道操作系统的地址是多少。那也就意思是说，我们在去构造顺序表的时候，在一开始就要把你的规模预估出来，一次性把内存申请回来吧，对吧？好，那就是有这样的一个信息在的话，那我们在表头上面就要加上一个，虽然说一开始看这个数据里面只有四个数，但是在我构造的这个顺序表当中，它最多能存八个数，对吧？也就是说，这代表了我此时拿到的这个 list， 也就是说这块空间，最终它只能去保存八个元素，多一个都不行。这是关于它的表存信息。然后底下还有一个元素个数，代表的是当前的这个空间里面已经存了多少。总共能存八个，当前是不是已经存了四个了，对吧？那也就是说，在去构造一个顺序表的时候，我们往往需要存储关于表的两个基本信息，一个是这个顺序表到底能存多少，以及当前存了多少，有这样两个信息在。这是我们再去实现顺序表的时候需要考虑的问题。然后我们知道了，现在再去考虑的构造的时候需要存两部分，表头跟数据区。那表头跟数据又怎么来组织到一起呢？上面我们想的是存储的，相当于没有去管这两部分怎么组合到一起，而是只考虑了它需要两部分。那现在就考虑了真实的基本实现的话，怎么把表头信息跟数据存放到一起呢？这时候就有两种方式。一种方式是我把表头跟真实的数据区放到一起去，作为一个连续的存储空间，这是可以达到的吧，对吧？因为我们知道表头信息它就相当于要存两个整数吧，两个整数占多大的空间我们是知道的，所以你给我返回来的起始地址到第一个元素的话，只不过现在是起始地址不代表第一个元素的位置，而是要跳过表头，是不是就可以了，对吧？这是把表头信息跟数据区做连续存储，这是第一种实现方式。第二种实现方式呢，就是分离式的了。表头信息你去找一块存储单元给它存起来，然后呢，除了存总的容量以及占用大小之外，这个表头信息还会存在一个第三个单元，也就是地址单元，它去指向真实的这个数据区，这是采用分离式的结构去做。也就是说，我们在去构造这个顺序表的时候，可以采用这样的两种方式，任意一种方式都可以。那这时候我们就要考虑了一下了，采用一体式跟采用分离式，它谁优谁劣的问题。谁优谁劣的问题。好，我们把它复制一个，然后我们在这上面来改一下。我们把它来改一下，刚说了，这是咱们上午再去分析顺序表的时候一个基本的结构特征。然后现在呢，我们说了，对于真实实现的时候，除了存储的真实数据之外，我们往往还要加上两个单元，用来存储表的这个表头信息。那这时候好，我们先看一下存储表头信息仍然是一个整数。假如说这个当中只存了三个数据，这时候看一下，最后这个就没了。那前面这两个东西呢？第一个代表的是容量，我们现在申请回来的数真实的数据区指的是底下这从200开始的吧，那也就是说这第一部分应该存的是4，对吧？然后当前的在这顺序表当中是不是已经存了三个数了，
所以此时应该这块是三吧，对吧？然后前面这两个部分跟我底下的空间是连续存在的吧，连续存储的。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是第一种方式。第二种方式是什么样子呢？采用分开的方式。分开之后的话，我们先把这个上面的地址给标上来，往上走，这应该是减四的吧，因为存储的也是一个整数嘛，所以减四应该是19。再往上走，拿到的真实地址就应该是15。然后我们看右边这一部分，采用分离式的之后的话，也就是说对于我的两部分数据实际上不是一次性连续申请回来的，不是一次性连续申请回来的。那紧接着来看一下，这时候比如说拿到的就变为了111，那底下3就应该对应着是115吧，115。然后紧接着来看一下，上面这一部分存储的是表头信息，下面存储的是真实的数据区吧，但是表头跟数据是不是没有关联起来了？因为我们说既然是作为整体的一个表，那你让 LI 到底指向谁呢？指向111还是指向23呢？我们是得把它让它从表头开始指向呀。所以这时候也就是说 LI 这样的一个顺序表的结构，这个 LI 指向的是0x111，那你好，数据区是不是丢了？也就是说数据区丢了的情况下，我们就需要给它补充上，那也就意味着是说我上面仅仅存两个实际上还是不够的，再来一个，再来一个的话，它就应该存数据区的起始地址了吧，0x23。它应该是119，那你这时候来再来看，这时候0x111代表的是 list， 代表的是整个顺序表的起始。然后呢，通过111我找到表头信息，表头信息的第三个单元存储的是数据区的起始地址吧，我然后通过0x23就找到了底下的这个数据了。通过它找到了底下的这个数据，那你想，一种是连续存储的，另一种是分离式存储的，他们两个谁优谁劣呢？连续的话，先看，再去读取的时候，这是不是比较会方便一点呢？通过地址偏移量，因为是连续的嘛，我跳过表头部分，是不是能够直接定位到数据区啊？采用分离式的时候，我是不是要进行一次这样的一个第二间接访问呢？我先拿到的只能是0x119，然后找到0x23，是不是才能找到底下，再去做运算吧？它只是多了这一步。好，这一步只是多了一次计算，还好说。那我们来想，真正再去做数据存储的时候，可能会发生什么样的问题呢？看一下，可能会发生什么样的问题呢？来想一下，刚才我们已经说了，为什么要有一个容量这样的一个概念，是因为在去一开始构造的时候，这个区域的大小是不是我就得确定下来啊，对吧？我现在要存，我先预估我以后要存四个数据，那我就应该去申请这样的四个空间，再加上表头空间，对吧？那你想了，这时候四个不够了，我们是不是要往上扩充啊？往上扩充的时候怎么来办呢？这是很有可能会出现的一个问题吧。大家去想，我们去使用的列表一上来是不是可以去构造一个空列表啊？可以构造一个空列表，然后不断的往里面去添加吧，对吧？那你现在想了，它支持后添加，也就意味着实际上这个区域我们做顺序表的时候也可能会面临这样的问题。你一开始说它存储四个数据，
可是后来我想要再给它补充上，让你去存五个、六个，那这时候怎么来解决呢？一开始拿到的这个存储区是不是就不行了，对吧？那我就必须向操作系统重新去申请。比如说现在是，还是按照我们来说的239078三个数据已经补充好了，然后这时候呢来了一个新的数据191存到这儿了，那我们的这个列表里面是有一个新的数据，这看不清了，我给它放下来，有一个新的数据存了191，也就存下来了吧。这时候又有一个需求让你去存500，这时候发现500这个数是不是就存不进来了？存不进来怎么办？只能整取去替换，必须整取去替换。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既然是一个顺序表，就要求所有的顺序所有的数据必须连续存储。既然你现在申请的这个空间不够了怎么办？重新再去找操作系统要。所以这时候的话看一下，对于数据区来说，拿过来背景不考虑去掉，地址待会儿再说怎么换。好，那这时候的话我相当于从操作系统申请了一个5个大小的空间，这时候申请回来之后当中的每一个位置每一个存储的数据都是空的，也就是说拿到了一块空白内存可以让我来使。这是第一步，重新申请一块空间。那这时候它的地址可能就会变了，比如说我们从5开始，为了跟别的区别，这是拿到的一块新的能够存储5个数据的空间吧。然后紧接着呢就进行的是数据搬迁了，把第一个存的是谁，存200，好，拿过来存，然后第二个390，第三个78，第四个191，这时候500是不是就能存进来了，对吧？然后紧接着他要做的工作就是把原先的这四个给它释放掉还回去。然后你想了，对于数据区来说我们能够解决了。那你想，如果说采用这样的一个一体式的把表头也放进来的话，那意味着什么？我们再去数据重新拿一块空间的时候，表头这部分是不是也要考虑在内？也就是说表头我也必须一次性把表头考虑在内拿过来，这样形成一个整体才代表我新的一个顺序表，把500也存进来了吧，这是一体式的。那如果说我采用分离式呢？那你想这边的43代表的表头还用改吗？不用改吧，我只需要把它的指向我新的位置是不是就可以了，对吧？指向新的位置是不是就可以了？这是这样的一个采用一体式跟分离式的一个区别，这是咱们看的直观的表现。那你紧接着对于本质上面有什么来有一个区别在哪儿呢？第一次的时候看一下 li 这个变量，在一开始的时候第一次它所带对应的地址应该是0x15吧，如果采用一体式啊，存储四个元素的时候不包含500的时候存储到119，那一开始咱们申请了是这么大的空间，那 li 这个变量代表的是整个这数据区的起始地址是0x15。好，我现在为了存500重新申请了一块内存空间，然后能够把500也包含进来。如果采用一体式的方式，我们说表头同样要被拿过来了，那你想这时候的话新的表头是不是有一个地址空间呀？那也就意味着我原先的这个变量 li 它所对应的顺序表这个值实际上已经变了吧，它得变成新的位置吧，
这是采用一体式的一个方式。那你紧接着再看，如果说采用分离式的呢？采用分离的时候，反正分离式的时候，一开始还是能存四个191，然后这时候 L2 对应的应该是表头的这个起始位置吧，0x111。好，这时候为了存储第五个，我需要重新申请一块内存，那我只需要把表头当中的这个指向，把表头当中的这个指向给它指向新的0x523是不是就可以了？那你看表头的起始地址0x111是不是没有变的，对吧？也就是说意味着我在做顺序表扩展的时候，我原有记录的这个顺序表的起始地址实际上是可以不变的。这是一体式跟分离式它在使用上面的一个区别。所以在去使用的时候，为了考虑以后数据动态变化，那通常可能都会去使用这个分离式。分离式跟一体式的区别现在能明白了吗？